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哈哈。今天把一首我自己写的《青春的我们》送给 YY 的兄弟们，然后点赞、转发、评论一下哟。你在等待着谁？将青春献给小酒桌的，不服你就起来喝，说想要别人喝好，得先把自己放倒。能喝一两、喝二两的，天下任凭你去闯；能喝二两、喝半斤的，生活到处是知音。土豆烤肉、回锅肉的，炸串、烤鱼和火锅，水煮肉片、毛血旺的，麻婆豆腐和干锅，菠萝饭和蒸水饺的，锅盔鸡和甜水面，冒菜、豆花、浓汤、手抓沙麦、凉粉、奶汤圆、担担面和水煮鱼呢，单肥牛肉、三合泥、川菜、说完东北菜的，锅包肉是我最爱，杀猪烩菜、溜肉段的，糖醋排骨、糖醋鱼、拔丝地瓜、酱猪爪的，孜然肉片、酸菜鱼、可乐鸡翅、地三鲜的，蝉蛹结合、烤冷面、酒桌凉菜不能少的，还有皮豆、花生米、过桥米线、麻辣烫的、煎饼果子、糖葫芦，这些我都不会做，我只会炒鸡蛋。说小鸡炖蘑菇呀，得再来点粉条，喝一杯就上听了，那说明你空腹。喝酒前要吃食物，韭菜盒子天天剁，我妈烙的最好吃呢，想几口谁忍不住，喝完出来全都飘了，墙根底下全吐掉，第二天起来难受，还得再喝点透透，一透又是大半宿呢，喝到断片有不？